为什么 PayPal 股价暴跌 40%？ 欢迎大家收看本期 Go Markets 独家解读。最近支付板块的公司股票被大量抛售，如果是一只股票暴跌，那可能就是它自己经营的问题，但是整个板块下跌就可能是行业共同的困境。 PayPal 是一家科技平台与数字支付公司，代替客户及商家进行数字支付及移动支付，而它在支付板块中股价下跌尤为严重。据此前媒体报道， PayPal 计划以每股70美元的价格收购 Pinterest， 总价约450亿美元。虽然这则传闻最终不了了之，但是自此之后 PayPal 的坏消息就接连不断。根据公司第三季度的财报，目前公司的核心业务受到史无前例的打击，并且在22年第一季度之前都看不到任何的起色。本来市场以为20年的疫情能够彻底改变 PayPal 的增长格局，会有更多的人因此开始在网上付款或者移动支付，然而事实证明 PayPal 在后疫情时代被彻底打回了原形，公司的增速和盈利能力都出现了结构性的下滑，估值已经再也撑不住它的股价了。虽然短期看来仍持有观望的态度，但如果长期增长引擎 Venmo 表现强劲，足以带动 PayPal 长期发展，并且管理层多次表示，一旦过了2022年第一季度，公司的增长速度就会恢复正常，接下来几年将维持20%以上的年复合增长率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大家如果想要获取详细的文字报告，可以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。在澳洲的朋友可以直接拨打我们的电话03-865-80602。喜欢我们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收藏并关注我们的频道。下期节目再见。